经济不好要求哪一尊啊？对啦，要求红财神。你看呐、啊，啊，这是红萝卜。那么红萝卜呢，是这个红财神最喜欢的，也用红色。他手上是拿着红萝卜，他最喜欢的。你用这个他最喜欢的东西去供养红财神，他就会赐福给你。这是红财神。另外，我们密教行者要请这个红财神赐福，就观想金刚杵，金刚杵放在他的头顶上。由于金刚杵就是金刚手菩萨，也就是金刚萨埵，象征金刚萨埵的金刚杵，他这个顶上一放，他就让他有压力，他要把身体里面的财宝这个吐出来给大家。啊，密教行者是要这样子做，密教行者是要这样子做。